叫什么？东市啊，它没有具体的那个。没有啊，就是东市林场啊，据点，一个景点啊。放一个风景这样看，风景也不错。老人行。他说那说是叫什么？时光隧道。这自己乱掰的。运木头的。草味。红木，红豆木。那你这个行程真的是有够无聊的。专业摄影师，那你插那一根一根的到底是什么？那要干嘛？我们解答一下。给鸟站的。可能吧。天气还是在车上吃零食。我那时候去阿里山也没有这么猛，他真的没有猛。刚刚那个还要更粗更高。
What？是606吗？对，对对。我知道。下雨天没地方去，只好看着自己的影片解闷。垭口观景台。登顶，好累。出那个山脉都看得一清二楚。这个是哪里？大八仙山周围山域，反正就是登顶了。那个破木不知道是干嘛用。我在登顶完了之后呢，刚刚已经爬上去了，现在准备下山。下山比较轻松啦。准备回家。泰国人。我感觉像什么蓄水池。到2米就 OK 了。Good。在这边看树，好山好水，好无聊。滑蛋里面加不要10分钟就好了啦，好不好？啊，你们都自由参观，选购要采购。最简单的方式，你们菜市场就有很多啊，你在上面凭借它，它如果大概黑色的黑色上草这样子。那香菇我要想说，我们现在全国大概70%到80%看不懂。准备回
Goodbye.